就短短的这20年里面，我来讲经济最大的一个改变，就是从非常低迷，全世界没有人认识你澳门，20年这经济排到全球第一、第二，而且是国际化，全球基本上都你的知名度都出来了。澳门回归祖国20周年纪念日前夕，多位澳门人士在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，都谈到了对回归后澳门经济腾飞的切实体会。澳门经济学会理事长柳之毅介绍，回归前澳门社会管理混乱，治安差，营商环境更无从谈起，没有资本愿意到澳门投资兴业，整体经济低迷，回归前连续4年出现负增长。回归后，澳门政治稳定了，社会治安也不断改善。虽然经历了全球金融危机和非典的冲击，但在中央政府的支持下，澳门经济逐步振兴。新的特区政府成立，葡国人给转到政府转移的这个财政才有20几个亿。中央政府决定实施这个个人游、自由行，澳门的这个经济呢，就出现一个双位数碰颈，我们是要碰颈式的一个发展。现在的财政储备每年的盈余滚存下来，最新的财政储备超过5700多个亿，还没算呢外汇储备1700亿，所以加起来我们超过7000亿的一个财政储备。这7000亿什么概念呢？人均超过100万的一个财政储备。依托祖国，让澳门有了更广阔的市场和平台，不仅和内地的交流更加频密，与葡语系国家的合作也不断深入。澳门发展成熟的服务业，自由开放的经济体在一国两制之下是可以发挥对外开放的作用。回归20年来，访澳的人次是屡创高峰的，去年就高达3500万，本地的 GDP 快速的增长，2018年澳门的人均 GDP 是接近了67万澳门元。了解澳门回归以来的经济、文化、旅游的，让内地民众感觉幻目一新，以为澳门是博彩城市，没想到你们还有那么多的景点啊、产品啊。因为澳门呢是中葡的平台，也是跟欧盟平台中葡平台原来也是产品的贸易、货物贸易，现在很多人找我们不是产品贸易了，叫服务贸易。经济的发展也给澳门老百姓的生活带来了改善，养老、教育、医疗、交通各类补贴已经覆盖了澳门人生活的多个方面。柳之毅介绍，2018年特区政府在社会保障方面的开支达180.5亿澳门元。经济的发展是民生福利、社会福祉的一个最根本的一个保障。很笼统、很保守的，我算一下，平均一年下来，特区政府给我的一个财政上面的福利就3万多。以我个人为例，老人家65岁当然是6、7万了。回归20年，在一国两制的优势下，澳门经济发展迅速，特区政府的财政盈余逐年增加，澳门社会保障体系、住屋、医疗、教育、人才培养5大民生成效机制不断完善，也让澳门社会福祉得到了实实在在的提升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